云贵高原主要分布在云南、贵州省境内，面积约40万平方千米，平均海拔1000到2000米，是中国的第四大高原。众多的河流穿插在云贵高原上，不停地切割着地面，形成许多又深又陡的峡谷。云贵高原西高东低，云南境内的高原地形相对完整，多为山间小盆地。贵州境内的高原地形支离破碎，崎岖不平，人们常用地无三里平来形容这种状况。盆地内土层深厚而肥沃，是农业比较发达的地方，高原上的城镇也都集中在这里。云贵高原分布着广泛的喀斯特地貌，它是石灰岩在高温多雨的条件下，经过漫长的岁月被水溶解和侵蚀而逐渐形成的。地下和地表分布着许多溶洞、暗河、石崖、石笋、峰林等喀斯特地貌。云贵高原是世界上喀斯特地貌发育最完美、最典型的地区之一。